我大学毕业就去外地上班，在我所上班的公司遇到了我现在的老公。那个时候他苦追了我3个月，我都没有同意。还是在我生病的时候，他对我无微不至的照顾，让我对他产生了感情，最终发展成了男女朋友。后来他干脆直接在我离我公司不远的地方租了一间房子，我们两个人一起天天一起上班，一起下班，感情非常好。经过2年的爱情长跑，他向我求婚了，我也答应了他。后来我把他带回家，我的父母看孩子挺诚实老实的，也没有多说什么，觉得是我喜欢就行。然后他也把我带回了他的老家，他的父母对我的第一感觉也都不错。第二天他们就来我们家找我父母把婚事定一下，因为我父母也是老实人，结婚的时候只要了3万的彩礼，房子车子什么都没要。后来我们结婚了，结完婚后我和他都辞职了，跟他回他们老家开始了婚后生活。一个月后我怀孕了，到医院检查发现怀的是双胞胎，这让我们一家人都开心坏了。怀胎10月含辛茹苦，孩子生下来刚生下来的前半年他对我非常好，让我觉得我是嫁对了。可是好景不长，不到1年我们就出了问题。生孩子的时候是顺产，不是剖腹产。当初我跟老公说我要剖腹产，老公家里的人为了省钱非要让我顺产，这也给我们的感情生活带来了很大的隐患。每次和老公做房事的时候，老公总是草草了事，根本不满足我，这让我非常气愤。每当我准备跟老公沟通的时候，反倒是他过来先怪我，说我一点女人味都没有，满足不了他，真的是让我有苦说不出。后来为了孩子我一直忍着，直到上个月的时候我老公骗我说加班，可是我明明看他手机没有加班信息，包括电话和微信都没有。我就把孩子扔给了我的婆婆照顾，自己在外面跟踪我的老公，看到老公打了一个车就去了一个离家不远的宾馆，我也在他后面打了一个的士跟了上去。我亲眼看到老公进了房间，我让服务员帮我打开房间，没想到里面有一个女人一丝不挂，还有我的老公在卫生间洗澡。看到这些我彻底绝望了，根本说不出话，脑子里一片空白。没想到他会背叛我，他的做法让我彻底死了心。我和老公说的最后一句话，离婚吧，孩子我带走，